欢迎大家来到张老师课堂，我是张雪峰老师。大家好，我是让学习变得更快乐的张雪峰老师，欢迎大家来到本期的张老师课堂。那么大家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呢，可能高考已经快接近尾声了，那么考的好与不好呢都已经过去了，大家也就不要想了啊。如果说我是你的话呢，我肯定会往前看。往前看是什么呢？就是往这里看，就是我们到底该去如何选定自己的志愿填报的对象，就是你到底该选哪个学校哪个专业去来报考。给大家讲一讲我自己当年报志愿的一个经历啊。这个首先我先说一下结果，就是当年呢我是超过一本分数线十二分的成绩啊，被郑州大学的集水排水工程专业给录取了的。然后怎么说呢，就是当年呢我是面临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选择，就是关于一本和二本的一个选择。这个呢在我们前两期节目的时候呢也给大家讲过，那么如果说你没有看我们前两期节目的话呢，大家可以把这个视频再往回倒一倒啊，就是说再看一下我们前两期的视频，有一期我讲了一个就是一本和二本之间到底它的界限在哪里。那么如果说你像我一样很尴尬，那么过了一本分数线分不多，那你到底该选择一本还是该选择二本，这个之前我讲过这个内容。那么当时我做的选择呢就是说要考一个所谓的好一点的二本，那么一本呢我可以冒尖稍微冲一冲。当时我是这么多选择的。然后专业这方面呢我是没有任何想法的，因为当时呢家里边是有一些他们自己的想法，比如说像我的父亲，我父亲呢他是铁路工人，他就觉得说哎在铁路工作呢也是比较好的，对吧，在铁路工作也是比较好的。所以说当时他就一直想让我去填写一些所谓的交通大学，因为中国的叫交通大学的学校啊，除了说像西安交大和这个上海交大以外，其他的学校基本上都是由铁道大学给改的。比如说像我们看到的就是什么这个北京交通大学啊，原来叫北京铁道学院，然后大连交通大学呢原来叫做大连铁道学院，然后兰州交通大学呢原来叫做兰州铁道大学，就是这样，都是铁道大学改的。他说你上一个铁道大学，因为铁道大学当时就业还是比较好的，现在就业也很好，就是你考虑一个所谓的交通大学，你毕业以后啊想进一个就是这个，就比如说你学理工科的啊，学那个什么机械呀、自动化，想学这种专业的，你未来进一个这个火车站，比如说像车辆段啊等等，这个还是相对没有那么难的。所以当时我爸的意思就是说你看铁路的工作多么稳定，因为当时我高考的那个阶段就是国企的职工的工资还算是比较高的啊，他不像说现在可能国企的工资没有那么高了啊，但是他确实比较稳定。他说你将来当个铁路工人我觉得挺好的，你看我也就铁路工人，但是我没有学历啊，那如果说你有学历的话呢，你在铁路上发展的一定会非常非常的好。但是我自己呢从小生活在铁路旁边，因为大家都知道就是在大概十几二十年前，在中国几乎每个城市最乱的地方是哪里啊，可能就是火车站。我真的不想在火车站待着，然后的话呢我再加上有自己的一些想法和理想，然后我就没有去报这个专业哈，没有去报铁路的相关专业。然后我妈当时是干嘛呢，我妈当时说张老师我妈当时说孩子你呀、啊、你去学医是吧，你去当个医生对吧。当时我妈劝我的时候还说了这么一句话，他说你看啊这个人啊他到了哪儿不都得有病不是吗，这是当时我妈劝我学医的一个说辞。但是我呢虽然说平时啊比较就是喜欢看那种恐怖片，比如说各种各样的血腥的东西，但是你真的让我说成天面对一个尸体然后去给他做解剖实验，然后的话说去就面对那种血呼撕拉的东西啊，其实我个人没有那么特别强烈的意愿。我就觉得学那个东西啊用东北话讲就比较膈应知道吧，很膈应。然后当时我医学呢我也就没选。然后我自己当时什么想法呢，我自己当时其实是想报这个播音广播主持专业的，因为我个人觉得我这个人嘴又比较能说对吧，长得也没有那么难看对不对，我觉得我当个主持人还是能当的。但是大家知道播音广播主持它是一个提前批，那么如果说以我当年高考的那个分数啊，因为我是过了一本线的，以我当年高考的那个分数报考播音广播主持专业呢，就是所谓的什么呀，所谓的有点亏。就是我们可能在这个思维概念当中可能有一个概念，就是觉得那些艺体生他为什么学艺术和体育啊，因为他这个高考的成绩不是很好啊，考艺体生呢它是一个曲线救国的道路啊，怎么曲线上大学。那么对于有的人是这样，可能对于有的人呢他真不是这样。再加上当年我们家条件又不是很好，没有接触过什么播音广播主持的培训，然后的话就全靠自己悟。然后当时我的这个想法呢也是被家里给否掉了。所以说当时你说张老师那你报什么专业，我当时
报专业报的都是一些所谓的特别特别热门的专业，像什么计算机呀，包括像这个金融啊、会计呀。当时家里就是这样，就是说，我这个，比如说我爸我妈，他有一个同事，或者说有一个朋友，他们家小孩可能高考比较早，他们家小孩当年学了什么什么什么专业，然后的话呢，就业比较好啊，挣钱比较多。然后我当时我就报的这个，因为我家里条件不是很好，我就想。啊，挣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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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你说哪个专业挣钱多，我就想报哪一个。就当时报了什么计算机、金融、会计，啊，财务管理，然后就报到这种所谓的挣钱比较多的这个专业。当时我专业是这么选的，后来呢，大家都知道，都没考上哈，都没考上。然后学校怎么选呢？因为我当时呢，就是想选一个所谓的二本比较好的学校。那么问题就来了，什么叫比较好的学校呢？那么我们对于一个好啊，就是有一个很多的评定方法。你比如说，有很多家长就跟我说，张老师，你能不能帮我孩子选一个比较好的专业啊，比较好的学校，一个好的志愿？哎，我说你觉得什么叫好呢？他说，张老师，你看有的家长就说，张老师这个就业工资高啊，我觉得他这个学校这个专业就挺好，是这样的吗？那他其实真不一定啊。你比如说，给大家举个例子，在近两年的中国大学本科毕业以后，薪水排名靠前的学校，除了我们知道的一些像什么清华、北大以外，还有两个学校，大家知道是哪个吗？一个叫做中国矿业大学，一个叫中国地质大学。哎，你说老师，这两个学校它怎么会这个就业工资比较高呢？因为它本身的就业环境比较差。你想，同学他找矿去哪儿找啊？是不是大山里边找啊？就是荒郊野外，因为他们就业环境比较差。所以说他们的工资相对稍微高一些，所以说你要知道，有的时候你这种，你专门看那些所谓的就是，薪水比较高吧，它真不一定，你知道吧？那有的人说张老师，那我觉得什么比较好啊？就是就业率比较高，啊，这个专业就业率比较高，我就觉得这个专业是一个好专业。那这个也不一定，你比如说给大家举个例子，像那个护理学，啊，护理学这个专业就业率很高啊，在中国是缺护士的。啊，在中国是缺护士的。那么，同学，你考护理学，你就业非常容易啊，当护士很容易。但问题在于什么？同学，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过医院啊？你们平时在医院里边，你看到护士的那种忙碌的状态，以及经常发生的医疗纠纷事件，然后的话，首当其冲可能就要针对护士，对吧？你觉得当护士真的是你想干的吗？说句这个我没有任何歧视的话啊，就是说句这个，就是。它毕竟是一个伺候人的一个职业，对吧？它毕竟是一个伺候人的职业，所以说的话，你说它就业率高，它是个好专业吗？它也不一定，对吧？它是个好选择吗？它也不一定。所以当时这个好呢，你怎么去评价它呢？所以说当时我就是想报一个好学校。那我对好的理解，可能跟今天大多数的同学对于好的理解是一样的，什么呀？就是排名。我看一下这个排名靠前，哎，我看哪个学校排名靠前。那么我当时在报二本志愿的时候，我就干了一个事情，就是把中国大学排行榜。拿出来，因为中国大学很多排行榜，很多排行榜就是这个人评的，那个人评的无所谓啊。就当时我找了一个中国大学排行榜，然后我从第一名往下捋到的第一个二本就是我报的学校，就是郑州大学，因为当时郑州大学刚刚合并完，然后的话呢排名比较靠前。那实际上这种选择方法对不对呢？其实现在真的啊，就是现在回想起来有待商榷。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排名啊，它真的能体现出一个学校的真实实力吗？它其实真不一定能体现出来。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啊，比如说各个学校，你会发现在中国的大学排行榜当中有一个规律，什么规律呢？这个学校它如果有医学，它的排名就很靠前；这个学校它没有医学呢，排名就相对不是那么很靠前。假如这个学校它是一个医科大学，排名就会很靠前，甚至比一些综合大学排名还要靠前。给大家举个例子啊，比如说像湖南有两个学校，一个叫湖南大学，一个叫中南大学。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你可以看看湖南大学和中南大学的历史。湖大的历史是远远悠久于中南大学的。原来中南大学是什么？就中南矿业学院啊，中南矿业学院就是它，就是原来就一个跟这个跟矿是有关系的。但是后来这个学校呢，因为发展的比较好啊，就理工科建设比较全面，然后的话呢，这个学校慢慢实力也是非常强，在中国的工科院校当中也是一个实力很强的学校。湖南大学、中南大学，那么原来呢，湖南大学是一定要好于中南大学的，但是现在呢，不一定了。为什么呢？因为中南大学呢，在上个世纪的时候，或者本世纪初的时候，在中国高校合并老巢当中，它合并了一个学校，这个学校叫做湘雅医学院。那么湘雅医学院在医学当中的地位是什么呢？传说当中有这么一句话，在医学界是叫北有协和，南有湘雅，也就是说这个学校是南方医学专业的一个翘楚。而当时据说湘雅医学院跟湖南大学谈就没谈妥，
后来象牙医学院呢就并到了中南大学啊，现在你考象牙医学院那就中南大学象牙医学院。自从中南大学并了象牙医学院以后，它的实力和排名就一直在往上升，升到什么程度？大家都知道，现在我们高校在建设叫双一流，叫一流高校和一流专业。那么在一流高校当中，湖南大学和中南大学都是一流高校，但是不一样的在于中南大学是一流高校当中的 A 类院校，而湖南大学呢屈尊于一流大学的 B 类学校。这就是医学院对于一个学校的重要性。所以同学你要知道，当你看那个专业排名的时候，你就发现这个学校它有医学，它排名就会相对稍微靠前一些。再比如像南京医科大学，这个学校它只有医学类专业，其他专业其实并不是很多，但是它的排名很靠前。为什么？因为医学这个专业它论文出的成果比较多。那老师，论文出的成果比较多，跟那个排名有什么关系啊？你不知道吧？这个排名就是一个学校的论文的学术水平的一个体现，跟这个学校将来毕业以后能挣多少钱没关系，跟这个学校将来毕业以后就业率多高没关系，知道吧？它就是一个论文学术水平的一个体现。所以说，有的时候我们对于这个排名呢，也不要去太过分看重。当然，你也不能说不看重它，但你不能太过分看重它。而是要看什么？而是要看这个学校这个专业它有没有它自己的特点。你比如说，就是你看，比如我当年报郑州大学，我为什么说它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因为它是河南省最好的学校。就如果说一个企业它在河南省开一场招聘会的话，你觉得它会放在哪里开？它一定放在郑大开，想都不用想，因为它是河南省最好的一个学校，对吗？那么同学，你要综合考虑将来的就业地域因素，比如说将来哪个区域经济发展比较好，那区域经济发展比较好的话，它未来的就业就比较旺盛嘛，需求比较旺盛嘛，对吧？再比如你还要考虑什么专业的发展水平，对吧？这个专业它将来到底就业能够有一个怎样的趋势，对吧？到底是干嘛的，对吧？你了解一下这个专业到底干嘛的。因为有的专业你一看那个专业名称根本就不知道干嘛的。你比如当年我被吉水排水工程录取，我都不知道这专业干嘛的，你知道吧？我当时我就想到了一个历史的著名人物叫超级马里奥，对吧？然后的话呢，我就看到我们家楼道里面那个四个字叫管道疏通，我以为我以后就是管道疏通的，就拿个皮揣子，谁家马桶堵了，我就咣咣咣一顿怼，我以为我干这个的，但其实他不是干这个的哈。所以同学你要知道，有些专业呢，你得了解他到底是干啥的，对不对？然后的话，根据地域、学校的排名和这个学校这个专业的专业水准，或者说是根据你能上这个学校大概能上什么样的专业，根据这几方面来综合考虑一下。那么我的这本书呢，就给大家介绍了一些东西，比如说我们在选择院校选择专业的时候的一些报考大原则，比如说该重地域、该重学校、该重专业啊，对吧？比如说我们各个专业的一个专业介绍，因为我这里边几乎罗列了中国所有的我们本科招生专业的一级学科，以及所有的相应的本科专业。那么同学，我会告诉你这个专业到底是干嘛的，那么我会给大家推荐一些学校去报考。那么我给大家推荐学校的时候，我跟别人有个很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别人推荐学校的时候都推荐那些特别好的，比如说我给大家举个例子，说老师我想问一下，我这个专业考哪个学校比较好，然后有的老师就给你回答清华北大，那还用你说？关键是我考不上啊，对吧？那么我在这本书给大家介绍院校的时候，我给大家介绍了有什么，有985高校啊，有211工程大学，甚至有的专业呢我给大家介绍了一些非211工程大学啊，这样的话同学适合不同档次的，然后的话你也可以去相应的有这么一个联想。所以说大家你在报志愿的时候的话，就是能自己报那你自己报，你自己了解或者自己有什么想法那当然很好，当然你要关注一下自己能不能考得上啊，比如说调剂，对吧？那么还有呢，就是说你要自己不了解的话怎么办呢？哎，该去借助一些工具书啊，就借助工具书。那该去听一些课呢，就去听一些课。因为毕竟我们研究这个东西都是研究很多年了的，所以说希望大家在报志愿的时候呢，能够考上自己啊报的那个心仪的比较好的学校、比较好的专业。当然，上了大学它不能解决所有的问题，因为同一个学校、同一个专业那么多人，你说他这帮人将来就业水平一样吗？你比如说当年我在郑州大学挤排水，我们班55个人，我们现在毕业十几年以后。有的人发展好，有的人发展不好，所以说这个东西还要看将来你的情商以及你的大学该怎么去上，以及你的工作该怎么去做。所以说以后有机会张老师再给你讲这些东西。那么关于志愿填报呢，就给大家先说这么多啊。那么你愿意去买书就买书，那么如果说你愿意去听课的话呢，也可以在网上去听一些我的志愿填报的课程，然后的话祝大家好运吧，好吧。那么咱们本期节目就是这样，咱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